骨头嘎嘎响，不用慌。你有没有过这种情况？久坐后伸个懒腰，脖子咔嗒响了一声，或者蹲下来系鞋带，膝盖嘎嘎响。先别慌，骨头响分为2种情况，要是响的时候不疼、不僵，活动也没有障碍，那就是关节腔里面的气体被挤压产生的震动，属于生理性弹响，就像关节里面的气在蹦迪，不用管它。但要是响的时候还带着疼，比如膝盖响完之后有点酸，或者手腕响了之后肿起来，连拿杯子都费劲，那可能就是病理性弹响了，可能是关节软骨的磨损、韧带的松弛，甚至是关节炎的信号。这个时候别拖，赶紧去医院拍个片子看看。平时也别刻意去掰关节，追求响的感觉，少做让关节负重的动作，比如频繁的蹲起、爬陡坡。我是蒋教员医生，你的医生朋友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健康知识。